夏风，你究竟有没有爱过我？爱过，我爱你，因为连我当时的自己都没办法爱上自己，你居然爱上了我。那我们要是重新开始呢？还来得及吗？来不及了，我们都这样了。哎，我们的人生都过了一小半了，还谈什么来不来得及啊？爱情就像我手里的这杯烈酒，第一口喝是神奇，第二口是美好。第三口喝是平常，第四口是……你回来了。你昨天去哪儿了？我喝了点酒。对不起，我不该打你。是我活该。疼吗？不疼。我辞职，我今天就辞。别辞职，我相信你。夏风，我韩青可能有很多缺点，我也没有什么能耐，但是我很爱你，爱这个家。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能让这个家有更好的经济基础，能让你跟多多过上好日子。背叛这种事情，对我来讲是不可能的。别说是身体出轨了，就是精神出轨，对我来讲都是可耻的。你能相信我吗？能吗？能。
进。Andrew，我要辞职。这是我的辞职信。在这里干得不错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先生不喜欢我做您的助理。他之前在广告部工作，后来您上任了，他就被裁员了。所以他不愿意你为我工作。嗯。但这不是他的工作，这是你的工作。你喜欢这份工作吗？喜欢。那留下来。Andrew，这份工作虽然对我很重要，但是对我而言，家庭才是第一位的。如果这份工作会影响到我先生的情绪，那我必须考虑。如果他介意的那个人是我，那我调你去做娱乐总监。虽然你的工作时间不长，但成绩很好，反应很快，大家对你的印象也不错。这样的话，你的老板是 Maggie， 办公室也不在这一层楼，所以除了开会，你基本上不会遇到我。你觉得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可是我刚任职不久，我的业务能力恐怕……娱乐总监当然需要一定的业务能力，但我更看重的还是你的组织能力、协调能力以及团队合作精神。编辑们也都很喜欢你，这样子方便工作。那我会请 Maggie 在业务上多帮助你一些。将来在这一行，你一定会很有成就，会成为一个不错的出版人。你应该释放你的能量，而不是把自己局限在家里。嗯。那我目前没有能代替你的人选，多给我2个礼拜好吗？好。你可以走了。谢谢您。要不，我跟我表哥打个电话，让他把家具拉回来。算了，送都送了。但是再买的话，也要花好多钱呢。慢慢来吧。我跟冯叔说了，他愿意把房子租给我们，租金的话，1个月4000。4000？楼上万婶家出租1个月才3500。那如果我们全家搬出去再找房子，就太麻烦了，也不一定能够找到比现在这个更好、更便宜的。那你有没有跟人家商量一下，能不能再买回来，哪怕加个1、2万都行啊？不愿意啊，当初我急着卖，价钱叫得低，他现在拿着这个钱，在这种小区，恐怕是买不到了。那算了，那就租吧。哎，对了，我今天跟 Andrew 提出辞职了，但是 Andrew 好像对我的工作还挺满意的。他说，如果我不愿意做助理的话，那就调我去负责娱乐部，这样以后我就是 Maggie 的手下了。不开会的话，跟他基本上都见不到面。这样的话，你放心了吗？娱乐部，那就是娱乐总监了。嗯。啊，这可是一个要职啊！ Maggie 以前就是娱乐部的总监。哎，要不这样，你每天装装样子上上班，然后把稿子啊、策划案呢拿回家来，让我帮你写。我让你在 Maggie 的面前大大的秀一把。我只希望你能让我专心工作，不闹腾，不折腾这个家就行了。知道吗？娱乐总监啊，当年可是我梦寐以求的职位啊！我在托尔斯努力了这几年，连娱乐部的门都没有摸进去。哎，有一次差点成功了，但煮熟的鸭子还是飞了。这是我头破血流都没有得到的，你怎么这么轻易就得到了呀？嫉妒啦？时也，运也，命也。
也成，媳妇儿，给你相公长脸了。但是安卓让我给他2周的时间交接，那天他说他一时找不到接替的人。哦，哎，你到了娱乐部，不就跟丽丽在一起工作了？丽丽是什么人啊？我可不想跟她走得太近。也是，但其实你们2个都是编辑，以后的竞争会很激烈的。我没这么差吧？那我前2天写了篇稿子，Maggie 直说好呢。看过，也就那样。哎，比我还差那么一丁点儿。我饿了。我也饿了。好，我去煮面。上个有空吗？高尔夫。我今天上午不行，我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要办。那我自己去。哎，还没吃过早饭吗？来，你吃我的，我再去弄一份。来来，走走走。我今天要去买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，你帮我参谋参谋。钻戒。我的天哪！难道我也要相信有心灵伴侣了吗？这个应该还不错吧？可以。哎，你手借我用一下。而且这是女神戴的东西，你要我戴？你帮我试一下。你没有手指头吗？我的粗，你的细。来来来来来，戴一下。哎呀，角度不同，效果也不同，我看个效果。应该还不错吧？你刚才选了那么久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决定不了啊，毕竟是要戴一辈子的东西，肯定要认真选一选。只要跟何彩虹有关系的，你都有选择困难症。我没有。你有。我没有。你有。就他了，挺好的。嘿嘿。那你打算怎么跟他求婚？在他过生日的时候，我要带他去加拿大的黄刀镇。干嘛？找一个漆黑不见五指的夜，只有我们2个，去看北极光，怎么样？哎，你想想啊，当第一缕北极光出现的时候，我就拿出这个戒指，向他求婚。当然不错，想了好久才想出来的。那他会跟你走吗？哎呀，再想办法吧。只要你能想到办法，他也答应了，住宿、飞机票、吃饭，我全包。你说的啊？定了。小 case 了，我要去尿尿。上午买了一枚钻戒，打算求婚。这辈子没有跟你走，是我一生最后悔的决定。少安，你知道吗？那天晚上，我把一切都准备好了，本来就是想跟你走的。
喂，是我，夏风。有什么事儿啊？我在上班呢。想跟你说几句话，你下来一下，我在街对面。啊，行，好。丽丽，那天晚上我们喝多了。没什么，我愿意。你愿意？我要是不愿意的话，你觉得你进得了我的家门吗？丽丽，你订婚，我已婚，我们这样是不对的。我希望你不要向任何人提起来。怎么？怕韩青知道？是。韩青她是一个好妻子，这件事令我觉得心中有愧，对不起她。什么对得起对不起的？我们之间又没有发生什么实质性的事情。但是精神出轨也是错啊！难道你不想让它发生吗？真的不想？这种事情一个巴掌拍不响的。好，但那天晚上是因为我们心情都不好，就当是互相慰藉吧。知道吗，夏风？假如我们每天早上起来都说昨天的事情不算数，这样的生活值得过吗？凡是你说过的话、做过的事情就是算数的，你承认也好，不承认也罢，都在你生活中烙下了一笔。你的现在就是所有的昨天组成的。那你想怎么样？我就想知道，我和他相比，谁更值得你爱？韩青，我什么都给了你，你还是觉得他比我好吗？他给了我婚姻，给了我家庭，给了我一个孩子。当年我……算了，不说了。你俩的婚姻，他父母不同意。你的儿子跟着外公姓韩，这种委屈你也受得了吗？丽丽，如果我现在跟韩青离婚，马上跟你求婚呢，你会答应吗？很难是吧？要顾虑的事情有很多，对吧？这就是成年人。我们生活的世界，考虑的东西早已经变了，不可能像我们大学时代那个样子那么单纯。丽丽，你是一个好姑娘，也很能干，但你不是真的爱我，你只不过是在这场较量里面你没有赢到而已。不要太在意这些了。在你内心深处，你很明白，从一开始我们就不可能走到一起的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我不是一个理想主义的女孩了？你有理想，而且很远大。只不过你的理想跟我没有关系，也不可能把我包含在内。丽丽，我很真诚地请求你，放过韩青。什么意思？你们在一个单位，马上就要共用一间办公室了。韩青她没有什么坏心眼儿，你不要为难她。为难他？原来在你眼里，我就是那个恶毒的巫婆，随时随地都要为难你的白雪公主，是吧？夏风，你真的了解韩青吗？一个女人话少安静，这并不代表她没有攻击力的。没有，她真的没有。我之所以同意她出来工作，不是因为我自私，而是我太了解她了。她这个人太善良，太单纯了。到了水深火热的职场，不懂得你死我活的伎俩，最终只会落得个伤痕累累。你看我已经这么努力，这么努力了，还是这样的结局。我不想她重蹈覆辙。
丽丽，你看着我，看着我，答应我。好吧。谢谢。这是你借我的钱，5万块，连利息一起还给你。不用了。我手头上正好有现金，再说你一个人也不容易，拿着吧，钱多防身啊。夏风，再见。夏风，夏风。那花儿你买的？办公室的水土不好，养的花老死，没办法，我只能买盆假的。不是不爱吃面包类的吗？半价，味道还不错。哎，还有一块，你要不要尝一下？哦，不用不用。哎，这有的人啊，就喜欢拿20块钱去买10块钱的东西，因为他们需要；而有些人呢，却拿10块钱去买价值20块钱的东西，哪怕他们不喜欢，只要降价。韩青啊，我怎么觉得自从你进了 Taurus 之后，就对我有成见啊？我印象中没有得罪过你吧？我跟夏风也是很好的同事，工作上互帮互助的。成见？哪有？我一向都是对事不对人，只是照章办事的。丽丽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好，各有各的烦恼，不说了。最近有见过彩虹吗？什么时候我们3个一块吃个饭吧，我请客。周末怎么样？这个周末我有事儿。那行，那改天吧，到时候我通知你。哎，丽丽，你这个耳环好漂亮啊！这钻石这么大一颗，是真的吗？我什么时候带过假货呀？冬雨送的，法国货。啊，那一定很贵吧？丽丽，你已经6年没回家了，这些年啊，你都没有好好跟你爸沟通交流过了。你爸一直在生你的气，你们俩闹成这样，你想想看，以他的脾气，他会给你留下遗产吗？无论怎么生气，我都是他唯一的女儿。姑妈，您忘了，我是打过遗产官司的人。就是因为这场官司，你爸落下心病，他一再跟我说你对他冷酷无情。当年这件事情，我是做得太过分了。不过这些年我也一直在忏悔。我爸走之前，我联系过他，他已经原谅我了，他还同意我去看望他呢。丽丽，有件事情，我一直不忍心告诉你。既然你一再追问，我也只好告诉你了。你爸没有给你留下任何遗产。不可能，我爸是突然离世的，他没有遗嘱。按照继承法，我是第1顺序继承人。你爸写了遗嘱，这是复印件，上面写了，你爸除了把房子留给你，其余的全部财产由我来继承。这份遗嘱是几年前立的，当时我刚跟我爸打完官司，他这么生气，这个是在情绪作用下写的，这根本就不能作数。你把你爸告上法庭，这件事情做得也够绝情的。他已经改变看法了。他在走之前，他说了，由我亲自继承他的遗产，这也算是一种口头遗嘱吧。你爸去世的时候，只有你一个人，有见证人吗？那你听到的那份遗嘱，就是无效的。而我的这份遗嘱，是你爸亲自到公证机关去办理的。除非他在有生之年去办理取消，否则就是有效的。
而且是无法变更的。姑妈，您一定要这么狠心吗？难道你要独吞我爸所有的遗产吗？风铃实业是我和你爸一手创办的，你爸下海也是我鼓励的。没有我，就没有你爸的今天，更不会有风铃实业。丽丽，你在风铃待过一天吗？你了解风铃实业吗？你知道你爸想把风铃实业打造成什么样的企业吗？你又为风铃做过什么样的贡献，可以这么堂而皇之的要拿走风铃一半的份额？你爸写这份遗嘱，一是对你极度失望，二是对我寄予厚望。因为他知道他走了以后，我会带着风铃继续前进，去实现他未来的规划与蓝图。你话别说的这么好听，你霸占那些钱就是为了给你的儿子。你可别忘了，我是元佑集团的儿媳妇儿，我不会轻易放过你的。是苏东雨让你过来的吧？我早猜到了，从他来见我的第一天，我就知道他在打你的主意。你应该知道，元佑是风铃在江州最主要的竞争对手。难道你觉得我会允许我的敌人打着和亲的口号来瓜分风铃？难道我会允许你破坏我和你父亲努力了10几年争取来的成就与局面，让你和苏东雨进入董事局，到时候联合元佑瓜分风铃，或者将我们蚕食鲸吞？我也有儿子，有孙子，我会努力给他们争取最好的生活。如果你是我，也会这么做的，不是吗？我一直以为，我爸走之后你是我最亲的人。你这么做，你对得起我爸吗？这是500万，拿去花吧，算作是你爸爸给你的零花钱。我不会让任何人抢走我的东西的。郭青梅，我祝你长寿。你可一定要活到看到自己死无葬身之地的那一天。二少，我去开车。怎么了？你说的没错，我姑妈把我扫地出门了。你父亲的股权？当年我把我爸告了，他在非常生气的情况下，去公证处立了一份遗嘱，指定我姑妈继承他所有的财产。这就难办了。我爸能创业，那我也可以。冬雨，我们好好干，我们打败风铃。你拿到你父亲的股权，哪怕只有1/10，还是有点希望。如今，哎呀，你看你有心也有抱负，说起来是个很厉害的人，怎么变成这样呢？冬雨，我太受欺负了，你一定要帮我报仇。报仇也要实力啊！我们好好想想办法。冬雨，我们去欧洲旅行吧。我现在脑子好乱，我想要出国散散心。那么多烦心事都还没有解决，我们哪里有时间啊？以后再说吧。冬。天顺豪庭的资金
还有这么大的缺口。枫林的投资你没有谈下来吗？没有，郭清平一去世，集团就乱套了。他们说要割一割，您看能不能帮我想点办法？冬雨呀，看中一个项目，决定要开发，找钱也是你的工作之一，不能每一次都来向我要钱。您不是批了好几笔款给东林的公司吗？不要跟你哥比，他每一次的投入都有产出，而你呢，花下去的都是大笔大笔的钱呢，折腾到现在，冒泡的有几个啊？好好跟你哥学，在工作上用点心，不要老是想那些邪门歪道。一样是产业啊，高科技是正道，房地产就是歪道，这样不公平吧？我对你，对你哥，都是公平的。从小到大，你们要什么机会我都给你们，可是呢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因为我是前妻生的，是吗？我只是你硬要回来的儿子，是吗？你说什么？您说的公平，我从来都没有公平过。同样是您的儿子，东林有母亲，我母亲被你活活气病了。我对你有什么美好回忆啊？没有替我妈报仇，已经很对得起你了。冬雨，程程，你刚从片场回来。我爸的酒会，老爷子拉我过来撑个场面。你怎么了？一脸的黑气，没睡好啊？生意上的事。我爸在那边坐着呢，要不要过去跟他聊一会儿啊？那好吧。爸，冬雨来了。啊，冬雨啊，好久不见。江总，好久不见。你父亲好吗？挺好的。听说你最近在弄房地产？我手上有几个项目，一个已经竣工，一个正在建造，有几个在申请，还有一个刚拿到批文。天顺豪庭已经在筹备资金了。天顺豪庭就是东风大道上那个？是的。位置很不错啊。你具体说说。总建筑面积18万平方米，有高层公寓，还有排屋。现在总的投资13亿，资金上还是有点缺口，看江总这边有没有兴趣啊？感兴趣啊，投资要多样化，不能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。坐下聊吧。好，谢谢。我爸他一直喊着要开发海外市场，特别喜欢提拔有国外工作经验的年轻人。他的2个副总就是这样的背景。我爸要是你爸那么爽快就好了。那谁让你那么早结婚啊？干嘛不等我？只要你总是一副没玩够的样子，我等不起啊。哎，丽丽呢？咱们一起过来。啊，她挺忙的。啊，不好意思啊。喂，杨波，我是丽丽。你知道冬雨在哪儿吗？他怎么不接电话呢？樱花会所，行业酒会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喂，你好，哪位？丽丽，我是 Amber。米兰的图片我已经打包好传给你了，你费心编辑一下。后面有个文件是我的采访笔记和录音。这次的素材挺多的，写个3、5篇没有问题。好吧。
Jack 拍了3000多张照片，你挑出10张就可以了。哟，我得走了，再见。拜。丽丽，刚才是Amber的电话吧？她回来了？哦，还没有，后天回。那你下次记得帮我问一下，我让她带的包，她给我带了没有？知道了，谢谢。我车在前面。谢谢东宇送我回家。没事。喂，三凤，你现在在家吗？有空聊聊。你在哪儿？我们去喝一杯。我在你家门口。你怎么哭了？先进来，先进来，来，来脱鞋。来，坐坐坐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全世界的人都欺负我呢？你这是怎么了？我爸去世了，我家的家产被我姑妈霸占。东宇觉得在我这捞不到油水，他就对我不理不睬。早就跟你说过了，苏家没一个好东西。我现在是在家受气，受姑妈的气，受东宇的气。我到了单位，还有受你老婆的气。自从韩青当上总监以后，就老跟我作对，我都已经跟他硬碰硬好几回了。他就是仗着Andrew宠他，你知道吗？他就跟我杠上了。你知道我现在的日子有多难过吗？多多，等你有了孩子，你就会明白了。有时候再大的委屈，也得扛着，因为有孩子。我有过孩子，是你的。你说什么？大学的时候，我稀里糊涂的不知道我自己怀孕了。那个时候你见过我妈，就坚决的要跟我分手。之后的1个礼拜，我突然大出血，然后就意外流产了。去到医院之后才知道，我已经怀孕2个多月了。你怎么都没有告诉我呢？小峰，你知道我当时有多爱你吗？你知道流产有多痛吗？你
你知道我妈知道这件事情以后，在马路上走路飞身，出了车祸。我爸从此就不理我了。我爸不理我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小芳，我觉得生活好累啊，我真的觉得生活好累。我现在已经无家可归了。你能多陪陪我吗？好，我陪你啊。对不起。老公，开门！躲起来，躲起来，快点，那边，我忘记带钥匙了，快点，开下门，快点开门！你睡醒没有啊？起来了！哎，来了！老公，我回来了。给，你怎么那么喘啊？不是急着给你开门吗？你怎么提前回来了啊？有2个展会取消了，所以我就提前回来了。哦，哎，我都想我儿子了。哎，这屋里怎么这么暗啊？啊，你也不拉窗帘？暗吗？你看这就好多了嘛。多多，妈妈回来了！哎呦，多多，妈妈回来了，好想你啊！你在玩什么呢？来亲一下。老公，你辛苦了这几天啊！一看你就还没睡醒。你想吃什么早餐？我给你买。啊，油条豆浆。啊，顺便再买包尿不湿回来，不够用了。好，那我去买。哎。我洗个手。我一会儿就回来了啊。钥匙。啊，别耽误啊。走了。别管了，快点，穿上出去啊！啊，喂，快，哎！鞋子，啊！
家里怎么这么乱啊？乱吗？还好吧。我不在家，你就不收拾啊？就算我收拾，也达不到你的标准嘛，还得挨批评。能者多劳，索性还是你收吧。你等我吃完饭啊。弟弟，你这对耳环好漂亮啊！这钻石这么大一颗，是真的吗？我什么时候带过假货呀？冬雨送的法国货。夏风，啊？我不在的时候，家里有客人来过啊？没有啊。那这是什么？这不是你的耳环吗？你会给我买这么贵的耳环吗？很贵吗？看不出来。这是名牌，要好多钱。我不知道它从哪里冒出来的，这么贵的首饰，只有可能是从你身上掉下来的。再说了，你去参加了一个这么高端的大会，跟时尚大咖摩肩接踵，人家的首饰不小心掉到你身上，也未可知，对吧？冬雨，你看，我怀孕了，我们有自己的孩子了。真的？你要不要去医院核实一下？不用，这个很准的，我试了2次都是这个结果。怎么了？你不高兴啊？你不是说苏家想要有第3代，你不想要孩子吗？想，可是我得去上班了。好好照顾身体，记得不要喝酒哦。多多到家喽！哎，夏风你在家啊？夏风，彩虹，韩青说你要去面试，回不来，所以让我把多多给接回来了。我是去面试啊，但也就1个小时，我中午就到家了。奇怪啊，我明明在家，他干嘛找你啊？他说电话打了没人接。哦，可能是我写稿子太入迷，戴着耳机就没有听到。不好意思啊，麻烦你跑一趟。没事儿，我多多给你放这儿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彩虹，你那包是韩青送的吧？是啊。你猜猜看多少钱？这种牌子什么的我不是很懂哎。200-300块。1万多。这么小的包1万，那我还是还给他吧，这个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啊。送给你就拿着呗，反正 Andrew 是你介绍给他认识的，这算是谢美礼。你想多了，夏风，韩青他不是那种人。难道你不觉得韩青自从进入了 Taurus 之后，变了很多吗？他不能变吗？新的职业，新的目标，新的挑战，
他也不学习、不进步、不改变自己，他怎么能胜任这种高强度的工作呢？我指的不是这个方面，我指的是价值观、金钱观和对我的态度。他现在天天穿名牌化浓妆，拿贵重的包，哎，一大早起床光描眉画眼就要花2个钟头啊！我以前在广告部天天拉客户，我都没有像他现在这个样子，好不好？什么动不动就时尚晚宴呐，跟客户吃饭啊。像 Andrew 这样的人，手下的公司有一打，他没有那么需要韩青，好吗？还编辑呢，我看情人还差不多。我拜托你，夏风，你醒一醒，你别再把你那些负能量倒给你老婆了。她怎么了？她这样不也是为了好好工作、挣钱养家，对得起这个家吗？你别一整天疑神疑鬼的，这可不好了。哦，她要是想对不起你，她当初干嘛呀？跟她父母吵成那样，非得要嫁给你？你们家现在这样的家庭收入，还有个可爱的宝宝，真的，夏风，你比这个城市大多数年轻人你要幸福太多了。你好好珍惜吧，你别再为难她了。多多，我给你放那儿，我先走了。我回来了，彩虹，你在啊？多多给你接回来了，我先回家了。哎，别呀，留下来吃饭，我买了好多菜呢。哎，不用了，来呀，正好还能聊聊天。哎，行。老公，你看一下多多。你买了什么菜呀？我买了土豆，还有豆角，还有白菜。哎，放那儿啊。哎呀，我说你啊，你点外卖吃得了，你下班回来还得自己做饭，累不累啊？你什么时候见过我吃外卖啊？啊，外卖那种东西能吃吗？那都是极不健康的。哎，但是越忙越高效。你看啊，我每天早上起来，这第一件事情呢，就是想着晚上吃什么，像这种肉啊、丸子啊、鱼啊什么的，都得提早解冻，不然的话晚上就来不及了。哎，我们家那位吃不了素，顿顿都得有肉。哎，怎么回事？情绪还那么差？抑郁症、狂躁症，然后迫害妄想症，全齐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失业综合症。那还能怎么样呢？所以我就想啊，只要他别闹，然后呢，家务、孩子，我多干点，我全包，对吧？虽然身体辛苦，可是心里轻松。哎，那边工作怎么样啊？最近顺利吗？可别前门打劫，后院失火，两头都冒烟。不行，这要是我肯定扛不住了。你可真行。我现在啊，就是条女汉子，不想扛也得扛。不过托你的福，我工作现在可顺利了。哎，你知道吗？安住重用我，然后总编呢也跟我处得来，我特别高兴。我突然觉得我自己其实很有潜力，而且呢，我也挺有管理头脑的。我觉得我一定要好好干，在这上面干出成绩来。自打你从研讨会回来，啊，一见到我，一坐下来，你就开始唉声叹气。你说我没见到季黄，这是天意吗？那人都走了几个月了，你们也正式分手了，你还老提他干嘛呀？那不是没事添堵吗？再说了，东林现在不是正猛烈的追求你呢吗？他真的不是我的菜。这些天吧，我一直跟他在一起，对他就是那种亲人的感觉，没有一点恋人的感觉。你知道他最喜欢的时刻是什么吗？那季黄呢？
你要这本吗？谢谢。你知道东林最喜欢的声音是什么吗？不是音乐吗？那季黄呢？发现吗？落叶就是这样的声音。是啊。东林是欠了那么一点点诗意。我妈可能觉得诗意也不值几个钱，但是在我心里，诗意就是生活幸福的重要组成部分。说到底，你还是不肯放弃你的心灵伴侣啊。我记得在大学的时候见到你和夏风在一起，虽然天天在宿舍啃泡面，但是您那时候看着就是那么幸福，那么开心。你怎么了？彩虹，你认识丽丽的时间比我长，比我更了解她。我就想问你一句：大学的时候，丽丽是真的喜欢夏风吗？你怎么突然问这个啊？那你觉得他们工作在一起这么长时间，会不会旧情复燃啊？不会的，你跟夏风都成家了，丽丽也结婚了呀，他干嘛要破坏你的家庭啊？而且，以丽丽的消费观，夏风伺候得起吗？只有东林、东宇这样的才是他的菜。哎，来点红酒怎么样？哎，丽丽，你晚上不是有采访吗？你们见过？丽丽，好久不见，过来坐啊，一起喝一杯。我怀孕了，不能喝酒。冬雨，你都没跟我讲啊！恭喜你啊，要当爹了。哎，丽丽，程程的父亲，华盛的江总，他决定投资我们的项目了，所以终于可以开工了。是吗？谢谢你啊，程程。没有关系，小事一桩。我和冬雨老交情了。怎么是小事呢？上亿的投资，来，敬你一个。出去，江程程。丽丽，滚！程程，程程，我送你。晨晨，真的不好意思。我没事，她是个孕妇嘛，荷尔蒙分泌不正常，我理解。我送你。他父亲刚投资了我的项目，你就这么甩脸色吗？生意还做不做了？一个快要当父亲的人，是不是应该学会靠自己，而不是靠女人做生意啊？父亲，我不敢当，我怎么知道这孩子是我的？啊？苏冬雨，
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跟你的老情人一直有来往，你需要看照片吗？谁都有过去，都已经翻篇了。纯洁是我对妻子最基本的要求，我不希望我的孩子去重复我的人生。冬雨，我不知道是谁在挑拨离间，但是这个孩子就是你的。是吗？让一个奸夫的孩子继承我们苏家的财产，你想的真远大，你知道吗？丽丽，我的头上有“冤大头”这3个字吗？啊？继承？苏冬雨，你睁开你的狗眼！苏家的财产有你的份吗？你继承得了吗？你爸已经把你扫地出门了，不然你用得着牺牲色相要寻求外援？为了几个钱恬不知耻的想要当上门女婿？你爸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你已经把你们苏家的脸丢尽了。就算我丢尽了苏家的脸，就算我没有当上董事长，好，但我手下有公司，公司有我股份，后代有家族基金，而你呢？你到底有什么呢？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做父母双亡，无依无靠吗？什么叫做姥姥不疼，姑妈不爱吗？说的就是你，郭大小姐。苏冬雨，怎么可以这样？你无耻！你无耻！你无耻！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？下次别摔倒了，这次没事儿，不等于下次没事儿。怀孕头3个月啊，容易流产，你流产过，要特别小心。知道了。离开了。苏冬雨，我知道你交往过很多女生，但我跟她们不一样。我郭丽丽不是你可以轻易伤害的人，任何伤害我的人，我都会让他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哎，你不用这样看着我吧，吓人哎！你既然这么嫌弃我，那我就不留你了，好好回去休息，养好身体要紧。休息？我从来不会在恼火的时候休息，因为我要保持清醒，计划复仇。计划复仇，有必要那么复杂吗？你我之间，我们就计划离婚吧。喂，小满，我是丽丽。你的公众号阅读量已经破10万加了吧？最近缺选题吗？我给你一条线索。滨江大道上的凯特花园知道吧？广告打的是全封闭环保示范小区的头衔，可实际上有2条政府规划道路穿过，横穿。开发商售楼的时候隐瞒了这个事情，当然属实了。
你要不信的话，你可以去采访规划局啊。不要动动脑子，好吧？开发商虚假宣传推荐，隐瞒小区规划真实情况，这样可以吗？哎，别把我捅出去啊！拜。小叶，我是丽丽。你们娱乐版最近缺不缺头条啊？想不想听一则关于江澄澄的大八卦？保准你们周一上头条。图？当然有图啦，无图无真相嘛。兰姐，哎，你在那儿摆一束玫瑰花。好。哎，冬雨，怎么有空回来？兰姐，哎，泡2杯咖啡。哎，爸，年轻人做生意啊，碰壁是难免的，不让你碰几下，不知道做生意的难处。爸爸不是故意刁难你。天顺豪庭的资金还差多少？我批。不用了，投资已经找到了。华盛的江总决定投资了。你看你，还是挺能干的啊！下个月开工，奠基仪式邀请您参加一下。嗯，没问题。可是江永泉是个大滑头，拿他的钱要特别小心。嗯，我明白，我会小心的。你在工作上有成效，爸爸很自豪。来，陪爸爸喝点咖啡。对了，最近怎么没有看到丽丽啊？你们还好吗？她搬出去了。哦，我提出离婚了。这一点你倒挺像我的，挺能做了断的。哎，感情的事情我不方便过问。不过丽丽这个人可不简单。毕竟婚姻一场，要争取和平分手，不要惹怒她。本来仗着他爸和他姑妈对我有些强势，现在他爸去世了，他姑妈又把他从风铃踢了出来。他跟夏风私会，被我拍了照，在婚姻上他是过错方，不能对我怎么样。嗯，坐。说是这样说。毕竟她是你的妻子，不要做得太绝情。她有什么条件，我们就尽量满足吧。条件？她心比天还大，我又不欠她什么，我不可能让她提什么条件。总之，妥当处理。对了，下个月你钱伯伯的二女儿从美国回来，我请她来家里坐一坐。你们认识认识。爸，婚姻的事情，您不用替我操心了。这倒也是，这一点啊，你比你哥强。这篇稿子是你说要撤下来的？是。这是公众号的稿子，我有决定权。撤下来的原因我写在上面了。话题太敏感，容易引起法律纠纷。真是嗑瓜子嗑出臭虫来了，什么人都有啊！这四平八稳的文章谁要看啊？不打擦边球哪来的卖点？谁想告就让他来告呀，赔不了几个钱，还帮我们炒作了呢。到时候官司判下来，我们也赚够了，赔点诉讼费不就行了吗？还娱乐总监呢，做点事情这么小心翼翼，没魄力。我没魄力，你有魄力。这是你的耳环吧？你在哪捡的？在我床上。
郭丽丽，我欣赏你的野心和魄力，但是我希望你不要把这2样用在破坏别人家庭上。是我的耳环，一不小心落你床上了，你又能怎么样？自己老公都管不好，还想管我吗？我不在的时候，家里有客人来过吗？没有。那这是什么？这不是你的耳环吗？你那200万的广告大单是郭丽丽打电话让人转给陈爽的。你绝对不可能干这种事情了吧？你们俩关系真够铁的。你怀疑我？是啊。你怀疑我，我还怀疑你呢。少在那边转移话题，搞男人就搞男人，别在我面前说什么搞事业，事业是男人搞的，你就是一个搞男人的女人。